先再找那边，找那边叫他往出嘛。我进的时候找这个，再找一下。好，进了，我找这个。对，找着对的。这应该是这玻料。对，这玻料，它这如果照往这进，往这车。你稍微再紧一下吧。稍微再紧一下吧，没事。这料有点潮了。再下来料不下了？下料不下了？关了吧。